Hello， 大家好，最好的药就在我们自己身上。欢迎来到今天的养生真经。雾霾大啊，空气质量是跟着下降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就会出现咳嗽的状况。有时候啊是肺里不舒服导致的有痰的咳嗽，有时候呢就是因为嗓子不舒服导致的干咳。那小王呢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2个针对咳嗽的偏方，来帮助治疗我们的身体不适。第一个呢就是橘子。别看它是水果呀，在中医上来讲，橘子本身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是中药当中止咳化痰的良药。我们咳嗽的时候啊，不要直接吃，因为水果比较寒凉。可以呢，先把橘子放在锅里蒸一下再食用。同时啊，蒸橘子对我们的感冒也是有一定的治疗作用的。这里要注意了，橘子性偏温，因此蒸橘子呢是针对痰湿偏寒性的咳嗽患者的。第二呢就是蒸橙子。橙子呀，味甘酸，性微凉，能生津止渴，助消化和胃，同时啊也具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因为啊橙子当水果吃的时候比较凉，那同样的我们可以放在锅里蒸一下再食用，就可以很好的治疗我们的咳嗽了。这时候啊要注意，它跟橘子相适宜的患者刚好相反，橙子呢性凉，适用于痰湿偏于热性的咳嗽患者使用。那咳嗽呢只是一个表象的症状，或由于风寒、肺燥、咽喉肿痛都会引起咳嗽。那不管是什么引起的咳嗽，我们都只能把蒸橙子、蒸橘子的方法看作是偏方，不能将其作为治疗咳嗽的首要手段及主要药物。好了，今天的养生真经就到这里了。你有什么问题或者疑问的话，可以给我留言或者私信。我们明天再见吧。